阿妹，我回来了。二哥回来了，这买的什么呀？你都快生了，给你安排个海鲜大咖吃，要不然等你坐月子了，想吃什么都吃不了了。你上班这么辛苦，工资都被我们吃完了。我努力工作不就是为了让你吃饱穿暖吗？二哥，你对我真好。不对你好，对谁好呀？你再睡一会儿，我就给你做海鲜大咖吃。给你我为付出的我所有的所有。姐夫，可以烧锅了吗？烧吧。阿妹，你能帮我拧一下瓶盖吗？我拧不开。嗯，看我的。哇，真厉害！玩手机不要离眼睛那么近啊。给我你多年以后让我紧的手，给你的成熟，你给我迁就，会不会就这样白头。生姜爆香，两辣椒花椒，豆瓣酱，火锅底料来两块，加水，生抽，蚝油，白糖鸡精。阿妹，我给你剥了个螃蟹，你先吃啊。嗯。姐夫，那个大螃蟹吃了吗？可以了。好嘞。给你我义无反顾的长长和执着，给我一个握紧的手。嗯，这海鲜大块太棒了吧！嗯，还有大米呢，嘎嘎嘎香。好吃，你们就多吃点，等你姐坐月子了，你们就吃不到了。那我得多吃点。好，是吧？